奋斗的最终的目标就是为了躺平。我当年那个努力的写小说，我的朋友们，我的同学，我中学的同学们，他们都是聚在一起打扑克牌、喝啤酒，我自己一个人在那个家里边写作，就是为了我想过上一种不被闹钟吵醒的那个生活。所有的人生的奋斗的目标其实很简单，就希望生活里边没有闹钟，先奋斗后躺平。就是你要想躺平的话，你必须得先奋斗。